珠峰科考第20天了，昨天一晚上真是太痛苦了，高反的头痛欲裂，睡不着，下了一晚上雪，营地已经白茫茫一片，但是珠峰特别清楚，高反的选手都是。今天他们要在大本营6300我的营地飞无人机。是我们去探路的小分队，他们要去冰塔林找一条路。他们探路的回来了，我们现在要去上面去飞个无人机。今天无人机的第2个点，开头就是珠峰。下山了，这是我们3D激光扫描的今天的第2站，我们的科考队员正在架设仪器。中午吃午餐，我们去对面修路，然后再扫一下3维激光雷达。这是在修上冰川的路，马上就要上东绒部冰川了。现在我们在东绒部冰川的冰面上，要在这里进行3维激光扫描的工作。